疫情逐渐解封，闷了将近三年的南洋义学的阿公阿嬷们，大方又热情的在宜兰运动公园体育馆展现疫情期间维护身心灵健康的学习成果。因为疫情的关系吼，所有的团队拢无啊机会吼啊，甲因的这个教学成果做展示，所以今年南洋义学邀集26支队伍啊，甲因疫情期间的教学做一个展示。啊，这个展示内底有三个东西，一个是啊，这个宗教文化，啊，过来的地方文化，地方文化就每一管区会代表歌谣。哦，哎，舞蹈演出。第三部分是族群文化，闽南客家、原住民、新住民甲眷村的舞蹈。这是宜兰县南洋义学与财团法人和美基金会共同举办的“金质之春”金曲之夜的成果展演活动。除了有舞蹈暖身开场之外，各个团体及学员也逐一上台来尽情的跳舞，展现这群长青族学员们的活力及生命力。当中还有101岁的阿嬷也穿起了和服上台跳起身姿柔软又美丽的日本舞蹈，令人赞赏。另外特别值得一提的是，太极门气功养生学会也带来百人表演，场面壮观。南洋义学透过这一次大型的展演活动，展现了学习成果之外，也安排了地方农特产的展示品尝，共同来推广宜兰的优质农特产品。宜兰新闻记者许世民采访报道。